在黑暗中以生物化学反应产生和发射光的能力被称为生物发光，它是大自然中最迷人的现象之一。虽然对于观察夜光生物的人来说这种现象很美，但实际上许多生物都将生物发光作为其生存、防御和捕食策略的一部分，因为它们利用这种天然的冷光来吸引它们的猎物或伴侣或引开捕食者。事实上，生物发光已被证明是一种非常有用的特性，它至少已经独立进化了40次。那么你们认识多少种会发光的生物呢？大家好，我是阿 Win， 今天要跟大家介绍各种发光的生物以及它们的用处。鞭毛藻是一类重要的浮游植物群体，因为受到海浪拍打等刺激时会产生浅蓝色的光，所以被大家称为蓝眼泪。近年来，这些单细胞生物在世界各地的海滩频繁出现。鞭毛藻的体内有荧光素和荧光酶，当它们受到外界干扰时就会像萤火虫一样释放出冷光，在夜晚尤其清晰可见。科学家表示，荧光藻发出的一片亮光可以伪装成一种强大的生物，起到自卫防御功能，能吓退敌人，所以说这些蓝色的光芒具有极高的观赏价值。但背后所隐藏的信息却不得不让我们提高警惕，这些美丽的荧光海滩背后其实是荧光藻在内的浮游生物大规模繁殖。在只有几千平方米的发光海域中，往往就可以聚集数以亿计的鞭毛藻，如果进一步发展，它们就会形成赤潮。当赤潮爆发后，大量的鞭毛藻会产生危害其他动物的毒素，它们会急剧消耗水体中的氧气，造成其他海洋生物窒息死亡。因此，对荧光海滩的出现其实是海洋被污染的信号哦。灯眼鱼是一种非常独特的发光鱼类，它们的眼睛就像手电筒一样会发光，因为这些鱼的眼睛下方有半月形的发光器官，里面住着数以亿计的发光细菌，使它们在黑暗中能产生一种阴森的光芒。毫不夸张地说，在距离15米的远处就能看到灯眼鱼发出的光了。灯眼鱼习惯群游，而且鱼群的规模通常都比较大。想象一下，当你在潜水时看见成千上万条小鱼突然亮起，会不会吓你一跳？灯眼鱼主要在夜间活动，发光器官能帮助它们吸引浮游生物和小甲壳类动物靠近，然后而且它们的发光器官还有肌肉发达的皮瓣能操控它们的光线，当遇到掠食者时就会赶紧关灯逃跑。通过这种方式，它们很可能还利用它们的光来与同种的鱼类进行交流。有趣的是，当这种鱼死后，它的器官仍可以发光一段时间。新西兰萤火虫是一种居住在潮湿的洞穴、森林和石窟中的发光生物，其中最著名的是怀托摩洞穴。这个洞穴被这些虫子侵扰，它们粘在洞穴的天花板或墙壁上，形成一个梦幻般的萤火虫洞，仿佛就像夜空中的繁星。新西兰萤火虫尾部附近有一个类似于人类肾脏的器官，能自然产生并发出光，这是一种天然的蓝绿色光芒。除了看起来很漂亮之外，这种生物发光也被用来吸引猎物。为了捕捉猎物，新西兰萤火虫建立了一个丝线网格，这些丝线垂直悬挂在它们的栖息地，上面覆盖着粘性粘液，较小的昆虫和苍蝇会被光吸引并向它飞去。当猎物不小心被粘住后，萤火虫就会收起丝线并把猎物吞噬。这种狩猎方式就类似于蜘蛛在网中捕抓猎物。其实新西兰萤火虫实际上并不是蠕虫，而是蕈蚊的幼虫，这是一种看起来像蚊子的昆虫。海蓝宝石是一种小型寄生甲壳类动物或桡足类动物，这些生物微小而透明，在世界各地的海洋环境中都能找到。这些生物本身并不发光，它们是利用自身表面细胞内的虹膜来捕捉光并反射回来。不同物种会发出不同颜色的光，包括金色、蓝色等，而这种发光的能力只有雄性才有，它们可能是利用这种方式来吸引雌性的。有趣的是，前一秒它还闪烁着明亮的光，下一秒它可能就在你眼前消失了。
地球上有多达10万种马路，目前被确认会发光的至少有8种，而油碱马路是目前已知发光最亮的一种。它们仅在美国加利福尼亚南部山脉的区域内被发现，在白天它们会隐藏在地洞，当夜晚来临，它们会窜出来准备觅食跟交配。有趣的是，油碱马路天生就没有视力，但是却可以感应到夜晚的到来，除了能释放出诡异的蓝绿色荧光，当受到攻击时，油碱马路还能从两侧的毛孔中分泌氰化物和带有臭味的物质来对抗捕食者。一开始，昆虫学家不明白这种马路为何要发光，因为它们是草食性生物，根本不需要光来诱捕猎物。后来在一项研究中，科学家发现它们的亮光能强烈地阻止夜间的捕食者，是作为对捕食者的警告信号而进化的。简单的说，就是为了警告掠食者，我有毒，请和我保持距离哦。线红纹螺是这份名单上看起来最像电的生物之一，它是宿舍种利用生物发光的物种之一。有人认为线红纹螺实际上是利用其不透明的外壳向四面八方扩散和传播明亮的生物发光，似乎在捕食者面前放大了自己。另一些人则认为线红纹螺利用它们的光芒进行交流，无论是什么用处，它们都是美丽的。这一种灯笼鱼不是安康鱼哦，和安康鱼比，它们是一种相当小的鱼，长度仅有2到30厘米不等。它们是非常常见、数量众多的深海鱼，在世界各地的海洋中发现了200多个品种。浅层生活的灯笼鱼物种是明亮的蓝绿色或银色，而深层生活的物种是深棕色到黑色。这种灯笼鱼的身上都嵌满了发光的蓝绿色，每个物种都有自己独特的照明模式。这种光是由被称为发光腺体的微小器官发出的，能迷惑从下面袭击的捕食者。这种超能力在深海生物中相当常见，但灯笼鱼的不同之处在于它们的身体两侧多了一排发光体，据观察，这些光器官也能用来吸引其他小鱼前来捕食，或者在交配时向其他灯笼鱼发出信号。有超过70%的水母物种都能发光，通常会发出明亮的蓝色，主要是作为对捕食者的防御。一些水母如雉水母能从透明状变成5颜6色的发光体，就像深海中的霓虹矿光，而其他水母如管水母可以释放发光的颗粒，模仿小型浮游生物迷惑捕食者。生物发光是海洋生物进化的一部分，当海洋生物进入更深更暗的水域时，有90%以上的物种都会发光，即使是鱼类和一些鲨鱼物种也能够发光哦。好吧，虽然真菌并不是一种动物，但我不得不把它们列入这个名单内，因为发光的真菌看起来实在太酷了。目前已知有超过70种真菌会发光，它们大多出现在热带和温带气候的地区。有些真菌发光是为了阻止捕食者，有些是为了吸引昆虫来帮助传播它们的孢子。会发光的蘑菇，这的确很新奇，不是吗？你还见过哪一种发光生物呢？好的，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感谢你的观看。如果你喜欢，就帮我点赞分享，谢谢。